给猫咪设计爱心小屋有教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收到一个女孩的私信，说是家中有2、3、4只小猫咪，想让我为她改造一个爱心小窝，专门的给这些小宠物住。那咱们就马不停蹄的给她改造一下吧。选中了一个简约小屋，把墙壁换成蓝色系，地板换成奶茶色系。养过宠物的应该都知道，小猫咪都喜欢爬来爬去的。我们将猫窝给设置在墙上，木质的框架一个个的钉在墙上，再放置一些小木板当做猫爬架。电视机是给女主人看的，再钉一些小钩子，然后再放一个绿色的置物架。房间虽然要给小猫咪住，但是咱们的女主人她也要经常的待在这里。我们要放置一个厨房，用厨房煮一些东西还是很方便的。木质的置物架不能少，木质板凳也放上一排，将它们排列整齐。我们找一张桌子出来，然后就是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的小猫粮。房间太亮了，我们拿一个窗帘出来，把窗户给挡住。现在我们来改造第2间房子，木质的小框架是必不可少的，再来一个小板子，在墙上钉满了板子，像这种床头柜也能派上用场了。上下放2个长一些的板子，小猫咪来了之后肯定会高兴的疯狂。爱心小灯也是必不可少的，在中间挂上2个小粉灯，发出温柔的光，窗帘也给它安上。在窗户下面放一个粉色的小电脑，小粉丝来的时候可以在这里玩。放一个粉色板凳，白色的挂钩我们要多放上几个，多余的丢进垃圾桶里面。这种彩色系的小钩子我们在彩灯下面挂上几个，总共挂上3个就可以了。在房子中心放上一张床，床尾放一个垃圾桶。这间小屋差不多已经改造完成了，我们再改造下一间房子。这间房完完全全的是给小猫咪准备的，像这种木质的小框架我们要多放上几个，把这一整个墙壁通通的给占领了。将小木盒子一个个的放好之后，中间要放上梯子，活泼爱动的小猫咪就会蹬着梯子呀往上爬，看上去会非常的可爱。木质的短一些的板子我们将它连接上，争取放大一些。这种小星星我们要放上一些，小猫咪会抠来抠去的，它们会对这个东西很感兴趣，所以我们要多拿出来一些，一次性多点几个，然后将它们一个个的给分散开。这是贴完的样子，是不是很好看呀？在地上放一张白色毛毯，2个小花的垫子，再把窗帘给安装上。最后一间小屋也改造完成了，在空中吊上几个花盆，可以用来净化空气的。阳台的位置多放上几个小灯，然后我们要在阳台上面放上一个小房子。这个小房子可不得了，小猫咪们最喜欢躲在里面玩了。猫的饭盆也要放上几个。接下来就要把投稿的嘉宾邀请上来，小猫咪一个接一个的入住了，放上小碗、小罐头，还有猫粮、餐具、盘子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热腾腾的咖啡也是必不可少的。这是超大袋的猫粮，给它们垒在架子上面，小猫咪想吃的时候就会自主的过来吃。这是3只小猫，我们在架子上面摆上一些多肉，然后放上2盆猫粮。破壁机是用来打牛奶的，所以要把牛奶摆在一起。咱们的小猫咪赶上伙食的时候也会喝牛奶的。这个吐司面包还有鸡蛋、蔬菜沙拉都是给女主人准备的，而洗手池的下面装的都是满满当当的猫粮，可想而知我们的小猫咪有多幸福呀。把这些东西统统的摆出来，整个小屋显得特别温馨。我们现在来看一看第2间小屋，这个小屋放置了一个公主小猫，没有错，这个小猫叫公主，它浑身都是白色的，看上去非常的高贵可爱。小屋里面还有一些小猫仔，这些小猫仔们都是刚出生没多久的，喜欢这些小玩具，把小玩具们放在地上，它们一会儿呀就会玩了。随便的打开一个柜子都能发现小猫咪，它们躲的可真隐蔽。把照片拿出来，里面还躲着2只小猫呢。最后一间小屋，这个小屋是小猫咪最多的一间小屋了，因为墙壁上有很多小房子，它们很喜欢这间小屋。小猫玩具撒在地上，还放置了小老鼠的玩偶，这是它们的最爱。OK， 所有的小猫咪都已经就位，
我们再布置一下阳台，